今天呢要介绍的节气呢来到了大雪了，好像开始有点咳嗽、气喘的状况。清晨或是夜间气温比较低的时候，就更容易咳嗽，甚至会咳到醒来，或是咳到睡不着，真的是很辛苦哎。那第一个动作呢是美人鱼式，然后右手呈现一个3，往前送出去，停留3到5个呼吸，8支点地，慢慢的往下，下巴、胸口，8支点地，停留，感觉整个肩膀被打开，下巴打开了，我们的喉咙很舒服的被伸展到了。大家好，我是林可彤，我是中医师顺金，欢迎收看节气运动。今天呢要介绍的节气呢来到了大雪了，不过呢到了大雪的这个时节呢，我们就会有很多很强的寒流，然后加上会下雨，天气非常的潮湿，所以呢大家千万要注意保暖。不过呢有一个很特别的事情呢也会在大雪这天到来，就是手信用的乌鱼。那乌鱼子呢，其实在台湾呢宴客首选，送礼也是首选。那可彤，你吃乌鱼子你一定会夹东西吗？你是属于要夹还是不夹派的？我觉得要夹哎，虽然它本人也很好吃哦，现在很多会卖那1口乌鱼子，对，我超爱那个也蛮方便的，但是稍微再夹一点大蒜或者是水梨，我觉得都很好吃。像我个人就是不加任何东西，因为我个人信仰就是好吃的东西，它就算是自己单独1口，它也可以也很好吃，对，也很好吃。所以我个人像是红豆饼，我也是这样，红豆饼。一样啊，就是先把皮吃掉，再吃1口吃馅，我都这样吃。对，所以乌鱼子我是没有在配的。好，那不管你是哪一个派别呢，这个时候乌鱼子还是要注意摄取的量哦。对，因为我们乌鱼子其实是高油又高热量的食物。好，那现在大雪节气到来，我们的气温变得比较低一点，所以这时候可能就会觉得，好像开始有点咳嗽、气喘的状况。那这类的患者就很容易说，在这种清晨或是夜间气温比较低的时候，就更容易咳嗽，甚至会咳到醒来，或是咳到睡不着，真的是很辛苦哎。那像这种咳，长期的咳，是不是有分寒症或是热症吗？没错，哮喘这个症型，在讲喘这个症型的时候，有分成寒喘跟热喘。那寒喘顾名思义就是因为寒邪嘛，气温比较低，或者是寒流来，或是我们冬天，或是你刚好受到风寒感冒之后，其实都很容易诱发我们这个寒喘哦。那寒喘人他会觉得说，他是有痰，但是他的痰是比较清晰、比较水，也是比较好咳或是比较好吞的。当然，他咳嗽声的这个痰音也会比较明显一点点，因为他可能还会伴随有一些呼吸困难啊，或是呼吸短促这种状况。好，那我们热喘的部分呢，当然就是因为热邪啦，所以它其实是比较容易在夏天或是天气比较热的时候，那热喘人呢，他也可能会有比较浓稠或是比较黄的痰，会觉得比较难咳。那当然他咳嗽也会有痰音，可是他那个痰音会比较粗重，喘鸣音会比较强一点点。对，那这样的患者他可能也会有一些便秘啊，或是口干舌燥这样的状况。对，建议大家还是要去附近的中医诊所给中医师判断过后，再做一些食疗的调养会比较好哦。你讲到食疗，那如果我们有时候寒喘，有时候热喘，我们要怎么样做食疗的那个补充呢？那第一个部分呢，建议大家可以吃杏仁。这个杏仁是坚果的杏仁吗？我们通常中药材还会在南北杏，对，就是会泡制过啊。不一样。那如果你像我一样很讨厌杏仁，我真的没办法接受杏仁那个味道，你也可以吃白果。那白果其实在我们中医上很常用来做慢性咳嗽的处理的部分。对，但是有些人可能也会觉得，白果好像是什么？对，它其实也是药材一种。那如果你觉得，没有那么好取得，必须要去中药房买的话，那推荐一个我觉得最实用、最方便取得，就是蜂蜜。这个很好，没错，因为蜂蜜它黏黏嘛，它可以保护我们的呼吸道，可以让我们减轻我们的咳嗽啊、哮喘这种状况。那另外呢，它是有润肠的作用。那像是如果我自己比较是没有那么通畅的时候，我早上就会泡一杯热的蜂蜜水。那每次早上喝的时候就会通畅许多。那可彤今天要为我们大家带来什么运动呢？我今天要教大家运动呢，是可以让大家降低哮喘跟咳嗽的几率哦，一起学吧。
到了冬天呢，很多人都会有咳嗽的问题，甚至一直咳变成了哮喘的问题。那我们今天呢，就来分享3个动作，打开你的胸腔，然后呢，活化你的脊椎，可以让你的侧肋这些压力呢，跟脊椎的压力更舒缓。那第一个动作呢是美人鱼式，那我们可能需要一个小抱枕呢来帮忙，因为呢这个动作我们要先从鸽式做起。那鸽式呢是要把前方的脚呢弯曲。然后呢，放下来之后呢，后脚呢要把它直的往后放。其实，在我们之前的节目也教过很多次。那因为我们的骨盆很容易在这个动作的时候歪斜掉，所以我们可以在我们的屁股下方垫上这个小抱枕，骨盆呢就可以对着我们的瑜伽垫的位置，而不会歪斜掉。那停留好之后呢，我们呢让我们的身体可以挺起来之后呢，就会是一个漂亮的鸽式。那我们要怎么样把它进化到美人鱼式呢？我们可以把后脚弯曲起来，然后呢，让左手抓住左脚背，然后右手呈现一个3往前送出去，停留3到5个呼吸。然后我们可以做更进阶版，可以把你的后脚呢更弯曲，然后你会感觉到你的大腿的前侧更被打开，然后把你的脚背放到手肘的内侧 ，say 个 hi， 然后再把你的右手往后转，抓，你可以抓1个指头或是全部指头都可以，然后再把你的脸往前放，这就是一个完整的美人鱼式。这个动作通过后弯来打开我们的胸腔，可以帮助我们扩展我们肺部的容量，还可以帮助我们打开紧缩的气管，缓解我们因为咳嗽啊、气喘啊这些问题造成的呼吸困难跟胸闷哦。第2个呢，我们来到了半蝴蝶式的侧面的伸展，做一个很像盘腿的动作，单脚盘腿，然后另外一只脚呢往外伸出去，脚趾头呢往上伸，然后所以这个时候呢，你的整个侧面的大腿内侧呢都会被伸展开来，然后我们让右手去找到你的右脚，不管呢你是在脚踝的位置或者是小腿的中间都没有关系，停留在这边之后呢，把上手往上打开。一样往右边去，这个时候你整个侧面都被打开了。我们再把我们的身体慢慢的翻向天花板，眼睛看向天花板，胸口朝上。我们可以停留在这边，甚至闭上眼睛。你会觉得你的左侧边整个被打开，包含胸口啊，还有腰部的地方都很舒服。停留3到5个呼吸。这个动作结合了深层的侧弯以及胸腔的开展，可以帮助我们打开我们肺的容量。那需要注意，如果你是手碰不到脚的话也没有关系，重点是你要把胸给往天花板翻开，这样我们才可以把胸腔给打开。那这样的话就可以减少我们因为气管紧缩或者是我们的肺容量比较差造成的咳嗽或者是气喘。最后呢，我们来做一个8支点地，让我们的肺部可以吸进去更多的新鲜的空气。那我们在做的时候呢，先来到4足跪姿的动作。然后呢，之所以是8支点地，就是会有8个点，分别呢是大脚的拇指、2个膝盖，然后手，还有胸口跟下巴。然后呢，我们先让2个膝盖并拢在一起，然后让我们的身体呢往前推到肩膀，在我们的手掌的正上方，然后让我们的肘眼往前，然后往下去贴地的时候呢，我们要让手肘靠近身体，好像有夹的这个动作。准备好了之后呢，慢慢的往下，下巴、胸口，8支点地，停留，感觉整个肩膀被打开，下巴打开了，我们的喉咙很舒服的被伸展到了，停留一下，把脚伸直。侧面趴在地上休息一下，我们可以重复几次这个动作，就可以让你感觉到我们侧面的这个肌肉呢去做一个活化，然后我们一直咳的这个胸膛呢就可以得到放松跟舒缓。8支点地是一个开展我们胸腔、开展我们体前侧的动作，它可以帮助我们增加我们呼吸道的功能，也可以让我们的呼吸道更容易去抵御外界气温的变化哦。今天的节气穴位要为大家介绍2个可以很好止咳平喘的穴位哦，我们要认真听哦。那第一个呢是天突穴，天突穴在我们的锁骨中间这个位置，它非常的好找。那天突穴呢，它有非常好的止咳平喘以及化痰通络的效果，所以它可以减少我们因为痰湿造成的咳嗽啊、气喘等状况。那另外呢，我们天突这个位置啊，它可以直接的影响到我们的肺部、我们的气管以及支气管，所以多按摩这个穴位呢，可以帮助我们通畅我们的呼吸道，减少我们咳嗽还有气喘的状况哦。
接下来要介绍的是膻中穴，那它也非常好找，它就在我们的乳头中间的位置。那膻中穴呢，它具有理气宽胸、降逆平喘的效果。那在《黄帝内经》曾经提到气会膻中，我们这个膻中穴它是通着我们一身的气机，所以当我们一身气机都被理顺了之后，当然就可以缓解我们的咳嗽、胸闷、气喘以及一些呼吸困难的状况哦。随着大雪季节的来临，我们的气温会越来越低，那其实对我们的呼吸道是一个很大的挑战。那我们以上说的这些食疗啊，还有穴位，大家都学清楚了吗？让我们很好的去应对我们大雪的这个呼吸道挑战。没错，如果你喜欢我们今天的节目内容的话，记得帮我们留言、按赞、加分享。节气运动，我们下次见。